切苦恶，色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，亦复如是。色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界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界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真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棉花领着你的麦克风关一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中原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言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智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尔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脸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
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眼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见身，10念1遍神通大，10念2遍得超生，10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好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金，天真收元挂寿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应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3浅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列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这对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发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
青脸红发显神通，侧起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灯严奏，传驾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3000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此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千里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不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侧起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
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。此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无尽财大德，回向于无尽财大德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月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愿临容永大德，愿无尽财大德。抱歉，学这里忘记改成净财。无尽财大德。好，愿无尽财大德，愿无尽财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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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，感谢各位坛主，感谢各位领任，各位全贤，感谢思婷，各位全贤，谢谢，新年快乐，祝福大家平安健康，吉祥如意，谢谢，新年快乐啊！感恩再见，再见，谢天上慈悲，感恩父天的慈悲，感恩各点传师慈悲，大家再见，晚安，新年快乐！拜拜。感恩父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
各位点坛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